264页，罗马书第16章，我们看1到16节，1到16节，罗马书16章1到16节。看到你们很开心哈，特别是台风过后，如果你们昨天晚上有出去看的话，整个中山北路哈，树搞得乱七八糟的，然后呢招牌也到处都掉落，170块。所以呢，在一个灾祸过后，能够看到各位真的是很开心、很感恩哈。那我相信各位呢，能够在这样的情形底下呢，更渴望来到神的殿堂，向他献上我们的敬拜啊！真的是求神继续与我们每一个同在，让我们都能够满有平安。好，翻到了吧？翻到了哈。好，我们来请听我来攻读哈。第16章第1节，我对你们举荐你们的姐妹菲比，她是坚革哩教会中的女执事，请你们为主接待她，合乎圣徒的体统。她在何事上要你们帮助，你们就帮助她，因她素来帮助许多人，也帮助了我。问百基拉和雅居拉安，他们在基督耶稣里与我同工，也为我的命将自己的己项置之度外。不但我感谢他们，就是外邦的众教会也感谢他们。又问在他家中的教会安，故我所亲爱的以拜里土安，他在亚细亚是归基督初结的果子。又问玛利亚安，他为你们多受劳苦。又问我亲属与我一同作监的安多尼古和尤利亚安，他们在使徒中是有名望的，也是比我先在基督里。又问我在主里面所亲爱的安伯利安，又问在基督里与我同工的俄巴鲁，并我所亲爱的史大古安，又问在基督里经过试验的亚比利安，问亚利多布家里的人安，问可亲爱为主多受劳苦的比西士安，就多了一个，太多安。又问我亲属西罗天安，问拿起书家在主里的人安，又问为主劳苦的施菲拿士、土菲拿士、土富沙斯安，问可亲爱为主多受劳苦的比西士安，又问在主蒙拣选的鲁弗和他母亲安，他的母亲就是我的母亲。又问亚逊其徒、若干、黑尼、巴罗巴、黑麻，并与他们在一处的弟兄们安。又问菲罗罗古和尤利亚、尼利亚和他姐妹，同阿林巴并与他在一处的众圣徒安。你们彼此亲嘴问安，你们亲嘴问安，彼此务要圣洁。基督的众教会都问你们安。我们圣经就读到这里。真的问安很重要啊！再一次向大家问安，跟上帝的平安多多的与你同在。你们家有状况吗？很好吗？台风的时候，你们家都很好哈。感谢神啊！今天看到你在这里，应该就是平安哈，还是没有状况的人来的哈。更是感谢神哈，因为我们大家都平平安安的，真的是都要平平安安的。好。我想我们多多少少会在乎别人怎么看我们，在乎别人怎么看你呢？没有太多反应，老师是民风不同。一点。如果是听到正面的、欣赏的、夸赞的，通常我们都会很开心嘛，是吗？人家夸奖你，你会开心嘛？那就表示有在乎啊。像我就会有这样需要，我有这个软弱，我会说我今天好帅，对呀，或者说我今天讲到很有恩高，我就很开心嘛。或者说我今天讲到哪一句话对你有帮助，我也就很感恩嘛。感谢神使用这卑微的器皿，能够对你们带来帮助嘛。所以当我们听到正面的、欣赏的、夸赞的，我们都会蛮开心的，生命也就有了力量，是吗？那如果是不好的呢？轻视的呢？污蔑的呢？除非自己是很有自信、很开朗、很豁达，不然呢，我们心情就会变得很差，甚至还会感到自我形象低落，又或者很生气，怎么这样子说我？
然后冲动产生报复，对人造成伤害。也有一些人，恐怕一生呢都是活在别人的眼光底下，过得很辛苦。而更糟糕的是，也有人因着别人一句话，就结束了自己宝贵的生命。真的很可惜，新闻也有报道，他一句话就让他跳楼自杀、烧炭自杀。到底我们对于别人的看法，要不要在乎啊？对于别人的看法，我们要不要在乎啊？说完全不要在乎，自己活得快乐就好了啊！你要怎么样？只要我喜欢，有什么不可以的？等等这一些的教导，其实是不正确的。我们说三省吾身、反刍诸己、圣灵鉴察等等，也就在告诉我们，这表示我们跟人是有关系的，而且要跟人是有一个和谐美好的关系。我们要懂得约束自己，不是我要怎么样就怎么样，我爱怎么讲就怎么讲。我们要懂得约束自己，是要叫别人可以得益处的，是不能够只为自己活的。特别基督徒啊，我们活着是主的人，不是吗？或活或死，总是主的人。基督徒呢，不是为自己活的，基督徒是要为主而活的，是要使人可以得着益处，得着造就的。其实，神也是很在乎我们怎么来看我们，知道吗？神很在乎怎么来看我们。那我要告诉你，基本上呢，神是很看重我们每一个人啊。神看每一个信耶稣的他的儿女呢，正如以赛亚先知所说的：“我是耶和华你的神，是以色列的圣者，你的救主。我已经使埃及做你的赎价，使古时和西巴代替你，因我看你为宝为尊。”这边说神看我们是什么样子？为宝为尊，又因我爱你，所以我使人代替你，使列邦人替换你的生命。听见没有？神是这样看重我们每一个人的，神是看我们为宝为尊的。就算有人看不起我们，就算有人看我们是垃圾、是废物，没有用的人，但神看我们是什么？为宝为尊的。又神爱我们爱到一个地步，让别人的性命来替换我们的性命。神是如此的看重每一个信耶稣的他的儿女是这样的光景。又如摩西所说的，耶和华遇见他在旷野荒凉野兽吼叫之地，就环绕他，看顾他，保护他，如同保护眼中的瞳人。神是这样如此的宝贝我们，不容许有任何的伤害临到我们身上。就算是处在一个非常危险的荒野野兽吼叫之地啊，围绕四围环绕着我们呐、但是神他用他自己的大能大力，他的慈爱去保护着我们。他保护我们，像保护自己的眼睛一样，不让我们受伤。有时候，神也看一些神的儿女有特别的形象。怎样的形象呢？像是与神同行的以诺和挪亚。以诺和挪亚，神说他是与神同行的。还有呢，神看亚伯拉罕是什么？神的朋友，神的朋友亚伯拉罕。还有神怎么看摩西的？神说摩西是为人极其谦和，又在神的全家全然敬重。神是这样看摩西的，甚至在另外一处经文还提到摩西是这样子的情形。以后以色列中再没有兴起先知像摩西的，没有。摩西在整个先知的行列当中，在有一个最高的地位、崇高的地位，没有先知像摩西的。他是耶和华面对面所认识的。跟神是如此的亲近，这是神看待摩西。神看待约伯来说，他是完全正直，敬畏神，远离恶事。那大卫呢？神说大卫是合神心意的。以利亚呢，是未曾向神屈膝的再有一个光景。这是旧约人物7个。那新约呢？我也提了5个。心里没有诡诈的拿但业，神说拿但业是真以色列人，他是心里没有诡诈的。还有神看约翰是他所爱的，是神所爱的门徒。还有彼得呢？他说你是彼得，是开始是建造教会的，教会的根基要在这个信仰上面。还有巴拿巴，他是劝慰子。保罗呢是外邦人的使徒，
神看这12个人是这样光景，是为人是我们可以所效法的榜样，是为人所津津乐道的。在我们刚刚所读的经文当中，有好几位也是被使徒保罗所津津乐道和永远难以忘怀的人。这段经文呢，是保罗对罗马教会的问安。那在这个问安当中，也是针对一些当中的一些，特别是对一些弟兄姐妹的问安提他们名字。而这样的问安呢，跟其他保罗书信中的问安是大不相同的。从罗马书到腓利门书，总共13卷，这是保罗所写的。那在这些保罗书信当中呢，大部分的书信都是简短的问安，1、2句话，甚至1句话1、2节经文1句话，简短的问安，甚至还有几卷书信呢是没有问安的。但在罗马书信中的问安，几乎占了一整章的篇幅。我们刚刚读了有16节，其实后面还有，那我只是先读到16节，占了一整章的篇幅。固然一方面是因着保罗他非常渴望到罗马去，能够跟弟兄姐妹在主爱中连结，这是我上个礼拜讲的。一方面呢，是在罗马教会当中有很多是保罗所认识的，他对他们这些人的生命是有一些正面的一些描述。这些人呢是跟保罗是息息相关的，而保罗对这些人描述也是上帝所肯定的生命形象。这些人呢为主成了美好的见证，而且是永世流芳，留在神的话语里面。那我们如今读了，我们能够认识这些人。在这些人中，为神所肯定的形象，第一个是素来帮助人的女执事菲比，这是一个素来帮助人的形象。帮助这里的帮助用的是名词，也就是说她是一个帮助者女执事菲比，她是一位帮助者，而这个词在当时通常是用来指在社会上是有钱财的、有名声的、有声望的、有地位的人。菲比他是一个有钱人，也是有着美好的名声和尊贵的地位。保罗说，他素来帮助了许多人。这也表示女执事菲比呢，她是一个慷慨又热情的人。每当看到别人有需要的，就会激动起他那怜悯的心肠，而主动积极的来展开帮补的行动。而且呢，不只是一次，是一次又一次。而且呢，也不只是一个，而是一个又一个。所以保罗说，他是素来帮助了许多的人。他的生命，他的财产，使他能够不断的去帮助人。也许他真的是很有钱，但我们说再有钱，你不断帮助人，你总会用完的吧？是吗？再有钱也会用完的吧？但我相信他的情形呢，就像是路加福音6章38节那里所说的：“你们给人，就必有给你们的，并且用十足的升斗，连摇带按，上尖下流的倒在你们怀里，因为你们用什么量器量给人，也必用什么量器量给你们。”在这里，神告诉我们，神允许我们用什么量器量给人？神要什么？十足的升斗更大、更多的上尖下流的倒在我们的怀里面。我们是给神是用倒的，是这样多的。还有哥林多后书9章8到11节，神能将各样的恩惠多多的加给你们，使你们凡事常常充足，能多行各样善事。如经上所记，他施舍钱财周济贫穷，他的仁义存到永远。那赐种给撒种的，赐粮给人吃的，必多多加给你们种地的种子，又增添你们仁义的果子，叫你们凡事富足，可以多多施舍，就借着我们使感谢归于神。我们可以看到，神是这样的施恩赐福给那些给人的。越给人的，神就越使他富有，使他越有这样能力，可以去施舍，可以去周济贫穷人，是使他能够这个多有这个种地的种子，能够多多的去行善，叫他的果子也多又多的能够存留在天上。我们看到女执事菲比在钱财上
他是一个忠心的好管家。我可以肯定的说，菲比从来没有想过，上帝所给他的这一切是为了让自己来享受的，没有，而是看到他在神面前所领受的恩典和他的责任，他要去帮补这一切穷苦人家。所以一个又一个，一个又一个不断的数来就是一直，他一直以来都是乐意的去帮助人。所以神一直使他有这样一个能力，可以去帮助人。这是第一个为神所肯定的生命形象，是素来帮助人的。再来，第二个是不要命的亚居拉夫妇。我说这是一个不要命的形象。亚居拉、百基拉，他们两位夫妻曾经在哥林多和保罗一起制造帐篷为业。制造帐篷为业，那供给他们宣教的需要，他们不累找别人，他们要宣教，他们自己边宣教边工作。那有时候忙的时候没办法制帐篷，是有教会会给他一些的资助。那大部分呢，这个亚居拉跟百基拉他们是来供给保罗的需要，让保罗呢可以没有后顾之忧。那后来呢？他们也跟保罗在以弗所来服侍主，带领门徒建造教会。所以呢，这对夫妻跟保罗有了极亲密、极紧密的同工关系。在圣经当中有多处的经文呢，就提到这对夫妻的名字。那通常呢是把妻子百基拉的名字放在丈夫亚居拉的前面。只有在哥林多前书16章19节那里是先提到丈夫的名字，为什么？因为哥林多前书他所要强调的是男人是女人的头，所以呢，就把丈夫的名字写在前面，其他的地方都是妻子写在前面。那解经家呢，就对于这样的现象有两个的推测。第一个，百基拉这位妻子呢，在属灵的事上是比较刚强的，这也可以说得过去。纵观我们现在的教会，很多教会姐妹比较多，太太呢也很热心。有时候呢，先生忙于家庭要照顾忙于事业在属灵上呢也比较软弱一点，妻子呢反倒比较刚强。第二个呢，是百基拉在结婚以前呢，社会地位比她的先生高。所以有这两个推测，所以就把他名字写在前面。但不管怎么样，谁高谁低都不重要，夫妻两人能够同心侍奉主，能够服侍人才是重要。百基拉和亚居拉夫妻两人，他跟保罗同工。当保罗生活有拮据的时候，就供应他，帮助他。当保罗遭遇到灾难的时候呢，他们这对夫妻为着保罗的性命，将自己的景象置之度外，是这样的不要命。所以我说这是一个不要命的生命形象。这样的同工关系真的是何等的美好，又是何等的难得。相信在百基拉和亚居拉夫妻两人的心中，他们一定听耶稣的话，是把它存在心里的，就是什么？舍己，舍己，没有想到自己，只想到主和主的事。所以呢，就把自己的景象置之度外，只为叫主的仆人能够继续的做神的工。这样的关系是现今教会所格外需要的。求主也能够恩待我们阳明信息会，使我们能够拥有这样一个同工关系。我们是彼此为生，彼此为生，甚至到一个地步，我们愿意把我们命就给对方。这不容易这不容易，特别人很不容易很多时候都想当头，求神恩待，永远帮助我们。这是深赐我们阳明信息会有这样一个美好的同工关系。百基拉、亚居拉这一对夫妻，他们真的很棒。在教会初期还没有新建为圣徒能够敬拜、彼此相交的所用的这个一个会堂，他们呢就开放自己的家里做信徒聚会的地方，这也是一件美事，是一个很美的见证。神的话说众人以为美的事，我们要怎么样子呢？留心去做。这个留心就告诉我们要刻意去做。众人以为美的事，众人认为能够把家里开放，能够供弟兄
姐妹来聚会敬拜上帝，这是一件美事。那么我们就要刻意去做。上帝说，如果我们把我们的办公室的地方，把我们的店面开放出来，如果供弟兄姐妹能够在其中敬拜赞美上帝，使生命可被造就，这是一件美事，我们就要刻意去做。真的要刻意。有时候开放家里很不方便的。当我们以前我们家里有聚会的时候呢，我们就这样前一天或是当天我们就这样拼命打扫，忙所以没有人来就算了，乱一点就算了。但是人家要来我们家聚会了，你能够不打扫吗？这么乱可以吗？就会拼命打扫，所以是要付上代价的。人来了总是想要一些招待要预备东西一些茶礼、一些食物甚至还要请吃饭这是大费周章的，是吧？开放家里就是有可能会面临那些问题，这是要付代价的，很不容易但是呢，雅区拉、北基拉，他们就是开放家里能够供弟兄姐妹来使用，这是一件上帝所纪念的美事。所以我相信我们的家庭小组，我们的幸福小组，你开放家里，开放你的店面，开放你的办公室来聚会，也会蒙主所悦纳和纪念，并要大大施恩赐福给你的。第三个，为神所肯定的形象，出所果子的以拜尼图。我说这是勇敢信主的形象。出所果子就是指他是亚细亚这个省份第一个信耶稣的人第一个信主的人。以拜尼图在众人都不肯相信耶稣的时候，能够勇敢的下定决心来归信主耶稣基督，这是一件相当不容易的事。难怪主耶稣基督会纪念他。如果信耶稣太容易了，太顺当的，大概就不会特别提出来这件事情。我在想，也许以拜尼图在信耶稣的时候，可能遭受到逼迫。你看我们现在很多回教民主信耶稣的人都遭逼迫，不要讲是回教民主，连台湾的民间信仰也会有这样的情形你要信耶稣，也可能会受逼迫。这一次我们在上人基金会短宣我们有发单张的时候当我们去发单张的时候呢，有接受的，也有拒绝的。其中呢，有一个阿嬷带着2、3岁的小孙子在路上走，我跟师父在发单张，所以我就看到了，我就拿着单张，我笑嘻嘻的，然后走过去跟他说：“你好，我们是在这里新开的一间教会，我们晚上有才艺班的活动，很好玩哦。”这个阿嬷听到是教会，马上就把脸给转过去，然后说：“我业主，我业主。”你知道吗？没想到那个3岁小孙子也跟着阿嬷说：“我业主。”那个表情，那个话，那个语调，真的是会不屑。我业主。小孩子知道那边有东西可以玩，有东西可以吃，多好啊！怎么会我业主呢？因为阿嬷说我业主。其实我们对面音乐班的负责人那一位朱姐妹，她就跟我们说年轻的父母因为长辈还在，虽然觉得教会也很不错教会的一些的教导也很好他们也让孩子来这边学一些东西，然后有一些接触，甚至是教会是免费的照顾这些穷困人家，知道教会不错，但是因为长辈还在，都不太敢要信耶稣，真的是不容易，是不容易。所以有些人要信主呢，确实是需要勇气。请问我们当中哪一个是第一代基督徒？就是你第一个信耶稣的有对不对？好几个对不对？好几个我也是第一代信耶稣的。那我信耶稣没那么困难，可能有些人是比较困难。台湾基督会神学院院长蔡瑞义牧师，他信耶稣然后要当传道人，他就被他父亲断绝父子关系，赶出家门。后来结婚生孩子的，打电话回去说：“你要看孙不？”这爸爸怎么讲？你把囡仔抱去坑到地点，你两照。他不看他的儿子，让他看孙子。因为他要断绝父子关系了嘛。孩子放在旁边人去，然后叫他走开。看完了，告诉他什么时候再去抱，这样子。但没想到20年后，爸爸信主了，进到教会了，全家可以团圆。所以信耶稣还真的是不容易，是需要勇气的。勇气能够来信主，这是为神所肯定的。通常第一个信耶稣的，
都会蒙上帝格外的深责。哎，你知道我们阳明基金会第一个受洗的是谁吗？讲南分，哇！这个讲了，现在24年过去了，还在这里耶，真不容易。阳明基金会20几年来，来来去去的不少人。这个第一个信耶稣受洗的，能够留在这里，真的是让人很感恩。一方面是上帝的保守之外，一方面也是他自己的心智，持守在这里。24年来，风风雨雨难免会有，但是一个爱主的心，就能够继续留在这里。如今呢，他也是我们第一届普世宣教意向本土大学的毕业生的，8月30号毕业了。我们有毕业典礼啊，那是第一个，让人很感恩，看见一个生命的成长，也能够献上自己的生命，要为神所使用，很感恩，很感恩。要有勇敢啊，不容易哈，这是为上帝所肯定的第3个形象，是勇敢信主的。那第4个呢，提到多受劳苦的玛利亚。多受劳苦的玛利亚，我说是劳苦到疲乏的生命形象，因为这个多受劳苦在希腊原文里面有暗示劳苦到疲乏的地步，劳苦到疲乏的地步，也就是累到身体出了状况，他很拼命的服侍，到一个地步都累到身体出了状况，但是这种状况呢也不至于死，是会造成有所不便。是会辛苦，也甚至会疼痛，这就是代价。而这样代价也必蒙主纪念和肯定。保罗在哥林多前书15章58节就说：“所以我亲爱的弟兄们，包括姐妹哈，你们务要坚固，不可摇动，常常竭力多做主工，因为知道你们的劳苦在主里面不是徒然的。是的，服事是会劳苦的，甚至是多到疲乏地步，身体会出状况的。”你可能会头痛，你可能有些症状会跑出来，因为太劳累了。但这并不是医死，是要付上这样代价的。但是保罗告诉我们，我们要竭力的多做主工，因为我们所做的在主里面都不是徒然的。神会纪念，神会纪念。启示录也这样说到：我听见从天上有声音说，你要写下，从今以后在主里面而死的人有福了。圣灵说：是的，他们息了自己劳苦，做工的果效怎么样子呢？也随着他们。我们在这世上为主所做的劳苦，所做的事情，所受的劳苦，神都纪念，神都纪念，做过果效会随着我们的。从来没有一件做事是轻轻松松的，会累嘛？过去这2个礼拜12天，我们在沙仑，有人从早到晚请假，从早到晚，早上10点开始，9点多或8点多就要出门了。弄到晚上9点半还要开会讨论一下，回到家都已经10点、11点了，会累吗？会累吗？会累啊，当然会累。但是呢，是为神所纪念的。不但是如此，保罗还鼓励我们要多多的竭力啊，要常常的竭力来多做主工，因为这是神所欣赏的，是神所肯定的。我们要为主能够有这样摆上，相信呢，我们在天上。那个产业是大的，是大的。另外，有关于玛利亚这个名字，我附带提一下新约圣经当中呢，总共有提到玛利亚有6位有6位。第一个呢是主耶稣肉身的母亲玛利亚就跟约瑟结婚的那个童贞女玛利亚这是玛利亚。第二个是抹大拉玛利亚，就像倒香膏的。也听说她是被鬼附的，是马大的妹妹，那个从死里复活拉撒路的姐姐，那个抹大拉玛利亚还有伯大尼的玛利亚，格罗巴的妻子玛利亚，马可的母亲玛利亚马可的母亲玛利亚就是使徒呢，在那个马可楼上他们祷告的时候呢，圣灵充满下来，他们就都被圣灵浇灌，然后说起方言来。开始一个新的时代，就是马可楼那个母亲玛利亚把这个房子供弟兄姐妹在那边祷告，然后带来教会的复兴的那个玛利亚，马可的母亲玛利亚，还有罗马教会的玛利亚，就是我们说的多受劳苦到疲乏的这一位玛利亚。第5个，为神所肯定的形象，一同作监的安多尼古和尤利亚。我说这是忠心至实的形象。安多尼古呢，他是一位弟兄，
罗尼亚呢是一位姐妹，那是不是夫妻？保罗没有说，所以我们也不知道，不过也不重要。但都是保罗的亲属，都是亲属。保罗说他们两位呢，在使徒中是有名望的。意思是什么呢？不是说这两位是使徒，在圣经当中讲到使徒，狭义的说只有12位使徒，再加上保罗这位外邦人的使徒。那耶稣12个门徒当中，有一个是出卖耶稣的嘛，犹大，对不对？那一个人已经失去了这使徒之分，后来他们抽签就找出一个马提亚成为那个代替犹大的这样的使徒，所以12个使徒，12个使徒，在启示录呢有12个使徒的名字，就是这12使徒。那这两个人呢，不是使徒，他的意思是说，在使徒中是有名望的，是他们是被主的这12个门徒所看重，因为他们生命有美好的见证，他们有美好的侍奉，所以是被这12个使徒所看重的。而且呢，这两个人，保罗的亲属呢，是比保罗更早信耶稣、侍奉主。他们因为这样侍奉，然后呢，也曾经跟保罗一起被冠，仍然能够为主忠心的摆上。所以我说是一个忠心之时的生命形象。忠心真的非常重要。一个人能够持久到底的，就是因为忠心。忠心是一个很关键的因素。不管我们做什么事，或者是我们在社会上工作，一个人能够持守到底有成就的，忠心是非常重要的因素。要忠心呢，也就要从小事做起。小事也是指着不多的事，小事或不多的事，少少的事。那不管是小事少少的事，我们都要忠心，因为这是神对我们的要求。所求于管家的是要怎样子？忠心。所求于上帝仆人是要怎样子？忠心。甚至忠心也成为上帝在末后审判的一个重大的依据。所以不管你是1000两的、2000两的、5000两的，耶稣最后的比喻是什么？这忠心又良善的仆人。如果不是忠心呢，你是又恶又懒，又恶又懒。所以忠心成为末后审判一个重大的依据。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都要学习具备这重要的忠心的生命信息，甚至要忠心之始，忠心之始。所谓忠心简单讲，就是照着主人的意思去做，没有自己的意思，不要加上自己的意思，千万不要加上自己的意思。有一点点的意思，不是主的意思，就是一个不忠心的。所以不要减少，也不要加添，不要改变，也不要拖延，用最大的力气把事情做到最好，甚至连命都不要了。那么呢，这是神所看重的。结果呢，就交给耶稣基督就是。我们去做了，我们要把它做，尽到最大力量把它做好，但是事情没有做成，那是主的事。主是看我们有没有忠心，单单照着主人的意思去做，没有自己的意识，不减少也不加添，不改变也不拖延，用最大的力气把事情做到最好，甚至连命也不要，这是神所夸赞的。神会把他的奖赏，神会把他同在的喜乐赏赐给我们。他会说：好，你进来可以跟你的主人同在，享受同在的喜乐。第二个，为神所肯定的形象，在基督里经过试验的亚比利，这是通过试验的形象。在信仰的天路上，常常会有试验临到。你有经验过试验吗？有吗？你有常常经验过试验吗？我愿你们常常经验过试验，因为神恩待你，因为神喜爱你，因为神看重你，因为神要用你，所以就常常让我们经验到试验。经验试验是要让我们生命能够像炼金子一样。这个炼金的过程当中，会有火烧，会有铁锤，会有水淹，然后一次又一次，为了要把那个金子里面的金矿那些杂质给去除掉，留下来是纯金，是吗？在这个试验过程中，难免是会受痛苦的，火烧水淹被打。
但是神的心意是要让我们能够生命成为精纯荣耀美好的。神的话是这样说的：我们经过水火，神却使我们怎么样子？到丰富之地。神让我们经过试验，神让我们经过一些苦难试验，或者一些极大挑战的试验，那个极大难处来试验我们，是要让我们能够到丰富之地。虽经过水火，火烧水淹、捶打的过程，但是却是让我们生命能够更加的丰盛，使让我们的生命能够比那冷然会坏的金子更显得宝贵。这是什么事？同时，在我们在遭受试验的时候，神也应许我们，他说：“你们所遇见的试探，无非是人所能受的。神是信实的，必不叫你们受试探过于所能受的。在受试探的时候，总要给你们开一条出路，叫你们忍受得住。”在这里的试探，我用的是比较中性的，不是魔鬼对人的试探。魔鬼试探人，就是要让你跌倒失败，那个是不好的，带着不好的动机。在这里的试探用的是比较中性的，所以也可以翻成试验。说你们受试验的时候，无非是你们能够承受的，因为神是信实的，一定什么会给我们恩典和能力，给我们开一条出路的，叫我们可以能够来经过这试验的时候，可以靠主来得胜的。这是神的心意。魔鬼是要叫一个人跌倒失败，神叫我们遭受试验，是要叫我们能够成功，能够成为精准美好，可以从神那里得着荣耀。神应许会与我们同在，不会丢下我们不管。神应许会随时加添我们所需要的恩典跟力量，给我们开出一条又新又活的路来，使我们终究可以得胜。所以真的不要轻言放弃，不要放弃。我说我们要靠主来得胜，我再说要靠主得胜。要知道，撒伦精心为了开拓，不然我们是有2015开拓的恩膏为我们来效力，所以真的开了就无人能关。这个开拓恩膏大大在运行，我们也看见了，我们也有见证，所以真的是开了就无人能关，但不代表我们就没有试验，我们就没有征战。这个开拓恩膏为我们效力，也不是说我们就没有困难、没有牺牲、没有痛苦、没有挑战。这个开拓恩膏为我们效力，也不是说我们就不会有辛苦的。我跟师母都在预备了，我们也期待我们有一群同工也是预备好的。我们要一起在撒伦定义打那美好的仗，好像父神因我们果真得着更大的荣耀。阿们吧，阿们吧，阿们。因为神已经在其中做事了，是会有一些考验领导，但神就是有神迹奇事随走的。过去这2个礼拜，我们听到好多见证。昨天我又听到一个神迹，台风天呐，所以很大，对不对？有史以来，我们多少年来，95年以后是吧？1995年之后最大的一个台风，所以真的造成全台好多处的地方，那个树都是被什么连根拔起，招牌打得乱七八糟，对不对？昨天呢，下午趁没有雨的时候，我就来教会看，感谢神，十字架还在。教会进来看，还好没有淹水，因为我们曾经地下室有过一次水，所以我来看还好没有淹水，我们刚才油漆过而已，粉刷很漂亮，淹水了就毁了，所以感谢神没事。然后呢，我又去什么庙屋看，去到庙屋的路上，哇，那个南雅公园啊，好多树都倒了，那个石头市场的树也倒了，整个路都封起来了。然后看到招牌倒的、掉的、歪的、破的都是，来看到我们的庙屋呢，没事。进去，只有冷气口的几个地方在漏水，就把它擦一擦。好了，阳明没事，那个庙屋没事，那沙仑呢？沙仑太远了。那我知道淡海呢，风大雨大的。昨天我们下午这边就比较没事了，对不对？没雨了，那到晚上还在下雨，是吗？后来修监打电话过来了，牧师，我们招牌飞了，我们那个沙仑进线招牌飞掉了。飞了大概我估有70公尺远，从那个地方到那个杂货店，结果呢，他说啊，我们那个招牌呢，既然没有任何的破损，那个掉下来呢，好像一个飞盘飞到那边，也没有砸到任何人，不然我就要负责了。
我是负责人，不是你们，放心，我会负责。结果也没有找到人，然后呢，更奇妙的是什么？那个邻居呢，就把我们的招牌呢捡回来，放到我们的防火巷旁边去。这2个礼拜我们真的是做工有果效。你知道，每天晚上呢，我们这些年轻人呢，他们就做好了很多饮料，然后就挨家挨户的送。送那个你们又来了，然后就回送我们。所以你看，这次我们招牌飞掉了，没有断裂，没有破损，然后呢，飞到人家那个地方，他把我们从那个地方给拉回来，放在那个防火巷。刚刚苏杰跟我说，我们隔壁的阿吉斯，他的招牌也不知道飞去哪里了。这很大，但神迹就是有，神迹就是有，但不代表没有征战，不代表没有征战，但是我们没在怕的，因为有神有征战。我们要预备自己，我们要预备自己。就算有了征战，就算有了苦难，我们也什么？忠心至死。我们要经过试验。我们要经过试验，神要为我们能够来换取他那荣耀的奖赏和冠冕。求神恩待帮助我们。来宾基金会，每位弟兄姐妹都预备好自己，愿意成为基督精兵，大能有时，一起同心合一的来打那美好的仗。第7个，最后一个，为神所肯定形象。在主蒙拣选的鲁孚和他母亲安，他的母亲就是我的母亲。我说这是为神旨意世尊的生命形象。怎么说呢？因为耶稣说过一句话：凡遵行我天父旨意的，就是我的弟兄姐妹和母亲的。他说鲁孚的母亲也是我的母亲，因为鲁孚和他母亲是一个遵行神旨意的人。在当下环境是不容易，但是能够为神旨意世尊，在一个生命形象是保罗所肯定，也是上帝所肯定的。他说鲁孚的母亲也是我的母亲。是的，你们是我的姐妹，你们是我的弟兄，你们也是我的母亲。唯独神的旨意去遵行，我们就是家人。在主蒙拣选的鲁孚，很多解经家认为这个鲁孚呢，就是古利奈人西门的儿子。古利奈人西门你认识吗？对，背耶稣十字架那一位。当耶稣被审问、被鞭打、遍体鳞伤，已经身体非常虚弱了，还要被强逼着背负着沉重的十字架往各个他山去、独楼地去，背不了了，背不了了。所以罗马军队呢，就逼迫这个古利奈人西门来背耶稣基督的十字架。西门他就承担的，然后就背着十字架到了独楼地。这一个古利奈人西门，他在当下，他经历神，所以后来他信了耶稣基督，他也带他的孩子、妻子都归信了主。看见他的得救，实在是上帝的人。有时候我们被逼迫去做一件事，当下一定是很痛苦的一件事情，会觉得是无妄之灾，或者是很无辜，或者是很委屈，或者是很倒霉、很无奈、很生气等等，被逼迫做那一件事情，我们也许很难认为这是上帝的旨意。就像古利奈人西门一样，他哪里知道这是上帝要救他们全家，有着极大的恩典。阿们嘛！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被逼着去做一件事情的时候，不要急着埋怨，不要急着感受那是一个痛苦的事情。想一想，这当中是不是有上帝的美意？是不是有上帝极大的恩典要临到我的身上？我的神是掌管宇宙万物的神，虽有不公不义的事情，但神仍然作者为王，不是吗？神可以使他所爱的儿女，就是凡是按他旨意被造的儿女，可以从其中得着益处的，不是吗？神会使万事互相效力的，神是爱我们的，神是全能上帝。所以被逼做一件事情，我们要想想，这当中会不会有着上帝极大的恩典呢？无论如何，神的旨意我们都要遵行。
但愿今后我们每一个家人都能够为神旨意是尊，就会被上帝纪念，也会被上帝升起。腓立比书2章15、16节说：“你们显在这世代中，好像明光照耀，将生命的道表明出来，叫我在基督的日子，好夸我没有空跑，也没有徒劳。”这边说到我们每一个基督徒，上帝的儿女，我们都有潜力，可以在这黑暗的世代，将生命的道显明出来，就像是明光照耀，可以让父神得着荣耀。我们是有的，我们是有这样潜力的。神说我们是光，我们就是光，是吗？神说我们是盐，我们就是盐，是吗？我们这光，这也是可以带给这周遭人有影响力的，是吗？可以让人生命带来美好改变的。我们是有这样的潜力，我们是有这样的能力，可以将这生命的道彰显出来的，好像父神得着一样。今天借着保罗对罗马教会弟兄姐妹的问答，从经文当中我提出了7个为神所肯定的形象，希望我们一起来努力。每一个人最少也能够具备其中的一样。或是素来帮助人的形象，或是不要命的形象，或是勇敢信主的形象，或者是劳苦到疲乏的形象，忠心至死的形象，通过试验的形象，为神旨意世尊的形象，你愿意吗？我知道7样形象每个人都具备，也许不容易，但最少就让我们能够具备一样。在这里，保罗对这些人的描述，也只是一样，但我知道也许不只是一样。就那一个比较明显的、比较多彰显的，他能够提出来。愿我们每一个人最少具备其中的这7样的一样。也许将来我70岁了，我跟师母呢到远方去宣教，有机会呢写信来问候你们各位，向人问安。那我也可以一一的提到你们名字来问安。在信中呢，我可以这样写道：素来帮助人的某某某，不要命的某某某，劳苦到疲乏的某某某，忠心至死的某某某，勇敢信主的某某某，通过试验的某某某，为神旨意世尊的某某某。愿你们平安。基督的众教会也都问你们安。期待将来我跟师母可以写这样的信。期待将来我可以提谁谁谁，就是素来帮助人的，还是不要命的，还是勇敢信主的，还是劳苦到疲乏的，还是忠心至死的，还是通过试验的，还是为神旨意世尊的呢？但愿我写的不只是这7个，也不只是7个，而是有更多的家人呢。我们在神的家里面，我们一起。让神的这个生命之道在我们这个人身上照常显大。求神恩待帮助我们。我知道，当我们有这样心智是不够的，不是靠自己的强调，不是靠自己的才能，说我的热情是可以的，而是要依靠神的灵方能成事，是吧？我需要圣灵保护的爱，多多的交换在我生命里面。靠着神的爱的激励，使我们愿意摆上一切的代价，也能够具备为神所肯定的这7个美好的生命形象。我们要在爱中与神更多的连接，我们要在爱中来遇见神。我们有诗歌回应领受，今天所领受信息，爱中相遇。